尊敬的各位主持法师，各位嘉宾，来自世界各国的佛友们，欢迎莅临2018年马来西亚卢军宏台长悬疑综述大型现场解答会。作为世界和平大使、世界华人的心灵导师，卢军宏台长太平绅士已近20年的慈悲付出，为全世界1000万佛友开启心灵之门，使观世音菩萨和平之光遍照十方，佛法智慧指引人间离苦妙法，慈航普渡，共筑世间极乐净土。卢军宏台长深入浅出诠释大乘佛教义理，不分昼夜，全年无休，弘法足迹遍及全球120个国家和地区，令无数众生破迷开悟，改变命运，真正实现佛法人间化。心灵法门令众生消灾离苦，社会和谐，世界和平。近年来，卢台长更将中华文化与佛法的和平理念推广至全世界，屡获国际殊荣。2012年，英国伦敦世界宗教联合大会授予卢军宏台长世界和平奖及世界和平大使殊荣。卢台长也应邀登上哈佛大学讲堂，并获得意大利锡耶纳大学荣誉客座教授、英国西苏格兰大学佛学与哲学讲师、马来西亚拿督终身荣誉爵位、澳大利亚太平绅士，并在联合国、美国国会、德国柏林、美国宽容博物馆等地举办的世界和平会议上多次获得世界和平奖项。卢台长还荣誉入选2014中国人物年鉴，并于2015年9月应联合国大会主席邀请，在联合国总部出席联合国大会和平文化高峰论坛。2018年5月，卢台长在英国国会获得授予世界宗教和平大使、世界杰出慈善大使，并应邀出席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卫塞节庆典，并作主题发言，使佛法精髓与和平理念走向世界。卢军宏台长心系马来西亚佛友，再次来到吉隆坡与大家结缘，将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之光普照有缘。今日我们相聚于此，共沾法喜，共沐佛光，感恩观世音菩萨慈悲成全殊胜因缘，感恩卢军宏台长慈悲无畏普度有缘，也特别感谢所有的法师们、佛友们、义工们，感恩大家。现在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恭请尊敬的卢军宏台长。佛光普照吉隆坡，佛法甘露暖心窝，人间凡尘来看破，践行佛道说婆活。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感恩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龙天护法，感恩各位嘉宾、法师和来自世界各国的佛友们、义工们，大家好。台长很高兴再次来到马来西亚吉隆坡，与大家广结善缘，共同沐浴佛法的智慧精髓，学习中华传统文化，用佛法解脱人间的烦恼，
寻找一片心灵净土，法喜充满。现代社会，很多人被忧郁症、恐惧症所缠绕。世界卫生组织调查显示，全世界每25个人当中就有2个人患有忧郁症。2018年最新的癌症统计数据显示，将有近1000万人死于癌症，每分钟有18个人因癌症死亡，病由心生。人类往往过分地去追求世间的物质和名誉，却丧失了人唯一最宝贵的财产，那就是我们的身体健康。我们用最宝贵的生命去换来带不走的物质，最后就是一场空。几天前，就在22号晚间，印度尼西亚西部海峡发生了海啸，造成了至少429人当场丧生，超过1400人受伤。海啸的时候，一个雅加达的知名乐队正在背朝着大海，面向数百名观众演奏，突然海啸来袭，全部被淹没了。10月28号，中国重庆的一辆公共交通汽车失去控制，坠入长江，导致15个人死亡。而当时竟然是因为一名女乘客坐过了站，与司机发生了争执，司机无法忍受屈辱，跟女乘客互相一边开车一边的殴打，造成了终生的悲剧。这个女乘客她错过了一站，但是同车的14个人因此错过了他们的后半生，令人叹息呀！生命就在我们呼吸之间，而现代人情绪经常的失控，在贪嗔痴慢疑当中失去了我们良心的本性。很多人一时冲动的，往往会造成终生的后悔。我们来到了人间，生不带来，死不带去，人生在欲望当中沉沦，为名利得失而迷失了自己本性，扭曲了自己的心灵，最终造成了心灵深处的伤害和烦恼。唯有佛法才能启发我们的本性和良知良能，知烦恼是虚空，知人生是无常，这就叫悟性啊。在中国四川省对720名百岁老人进行了调查，发现其中有89.17%都是非常想得开的老人，心态好是他们唯一的共性。在美国，研究人员对700名百岁老人也进行过3年的跟踪研究，揭开了他们的长寿秘密，是性格开朗，很少发愁，基本不发火，一辈子保持心平气和的态度。平和的心态可以让你身体健康，与人为善，还可以为他人和社会创造一份和谐与平安呐。
我们学佛人就是要改变自己的性格，才能改变命运。放下对人间五欲六尘的贪着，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才没有恐怖，才能远离颠倒梦想，才能究竟涅槃呐。我们做人有利益的时候，要懂得谦让给别人；我们有道理的时候，要饶人；有能力的时候，不要去嘲笑别人。太精明的人会遭人嫌，太挑剔的人会遭人的厌，太骄傲的人会遭人恨啊。在今年10月29号，印尼一架飞机坠毁，机上有189人丧生，包括很多的孩子和婴儿。我们在人世间走一遭，本来就是一场空，何必处处去计较呢？步步不让，说话经常伤人，恨多了伤神，话多了伤人，与其伤人又伤神，不如想通不烦神呐。一辈子学佛做善事，我们问心无愧，随缘自在。世间的理争不完，争赢了你会伤人的心，争不赢你会伤自己的心。世界上的利益那是赚不完了，赚多了别人伤感情，财聚人散，财散人聚，一生本来就是空空如也。出生那是一张小床，走的时候那就是一个小盒子，什么都带不走。所以想通看明白，天天能够平平安安就是好日子，天天能够把握当下，你才是一个智者呀。有一个画家，他突发奇想，我想画一个佛，或者我还想画一个魔。他在一个寺庙里找到了一个僧人，发现这个僧人打坐的时候气质清明安详，于是他就邀请僧人成为自己的模特，并许诺如果我画完了会给你丰厚的报酬。画作完之后，这个画家一举成名，僧人也如愿拿到了重金的谢礼。过了几年时间，画家想找一个魔鬼的原型，但是找来找去都不满意。直到有一天，他去了监狱，他见到了一个犯人，他很满意，于是他就着手画画。画着画着，没想到这个犯人失声痛哭起来。犯人哭了，画家觉得很奇怪，就问他：哎，你为什么要哭啊？犯人说：上次你画佛的人就是我呀，这次你画魔也是我呀。原来这个僧人拿到报酬之后下山花天酒地，钱很快用完，但是欲望越来越大，最终一步步的堕落下去。还俗之后，他偷盗抢劫，无恶不作，最终锒铛入狱。画家了解之后长叹一声，
丢掉画笔，他再也不想作画了。人心最难控制，佛魔只在我们的一念之间呢。一旦沉迷在欲望之中，你可能就永远没有回头的余地。所以佛经上说，人须有为众之心，方能克己，能克己方能成佛呀。一个人想要成为菩萨，就一定要懂得克制自己，一念佛一念魔呀。忍辱无欲才能精进，一个人能够忍耐，这个人一定会成功。现代社会到处是诱惑，连信用卡都是我们的诱惑，说得好听点叫提前享受，但是用信用卡的欲望闸门一旦打开，那就收不住手，月底账单一来吓你一跳。所以从善如登山，从恶如崩盘，学好三年学坏三天，不修心你不会念经的。所以人间的诱惑不要试图去考验自己，我们要远离欲望，我们就能解脱自己的烦恼。一定要懂得解脱烦恼，你才能在人间做一个无欲之人，你才能心静如水呀。有一个老和尚写了四道算术题，二加二等于四，四加四等于八，八加八等于十六，九加九等于十九。徒弟们纷纷说道：“啊，师父，你算错了一道题。”老和尚说：“是的，大家看得很清楚，这道题我算错了，可是我前面算对了三道题，为什么没有人夸奖我，而只是看到我算错的那一道题呢？”我们做人也是这样，别人对自己好100次，只要有一次对你不顺心，你就会把过去别人对你好100次全部都可以忘记。所以这就是100减1等于0的人性的道理。做人要学会多记别人的好，少记别人的仇，不要因为一点小事就否定了一个人的品行。谁都有不足和缺点，谁都会自私和犯错。所以在家庭生活当中，在与人接触当中，我们要多多看到别人的优点，少去想到别人的缺点，这样社会就会和睦，家庭就会和谐，世界才能和平啊。常常能够记住别人的好，用一颗感恩的心去生活，你会得到慈悲。其实人生的一切皆属虚妄，学佛人要懂得我们彼此都有缺点，所以要包容一点。我们都有优点，所以彼此要学会欣赏对方一点。我们都有个性，所以彼此要谦让一点。我们都有观点，所以彼此要相互接纳一点。我们都有悲伤，所以彼此要多多的
安慰对方一点。我们都有快乐，所以我们彼此都应该分享给别人一点。上辈子的缘分让我们生活在一起，彼此珍惜吧。前世的缘分，今世的相识，请珍惜生命中的每一位家人朋友，不要让自己总是后悔在失去的痛苦当中。难得是糊涂，其实这个难得是糊涂是真正的什么含义呢？因为难得是糊涂，其实就是你自己的境界在提高。因为与世不争，你就变成难得糊涂，自身的精进，与世不争，收敛自己的光芒。所以传统文化说，欲为大树，莫与草争啊。也就是你今天要成为一棵大树，你为什么还要去跟那些杂草去争啊？有一年，美国在洛杉矶召开了作家的峰会，许多作家应约而至。当几乎所有的人都在炫耀他们的作品的时候，只有一个衣着朴素的女人安安静静地坐着，微笑着在倾听着。她身边一位名不见经传的作家喋喋不休地向她吹嘘自己100多部的作品。最后他被问及有几部作品的时候，因为这个男的不停地就跟这个女的问，最后他问啊，夫人啊，请问你有几部作品的时候，他微笑地说，我只写了一本书。他身边的这位作家立刻得意起来，又问他啊，夫人，您写的这本书的书名是什么？他只答了一个字 Gone with the wind， 飘，乱世佳人。那个作家立刻羞愧地不说话了。这个女人就是 Margaret and Mitchell， 她用自己的谦虚微笑向世人展示了他收敛自己光芒的人格魅力。花是浇死的，鱼是撑死的，人那是气死的。经常自己找气生的人称为小心眼，俗称小人。经常受别人气的人称为庸人，俗称无智之人。经常自己生气也常气别人的人称为俗人。经常让别人生气自己却不太生气的人称为阴人，经常在背后阴别人也称为自私的人。不论别人怎么气你，你也能够不生气，坦然处之，那叫高人。从不气别人，自己也从不生气的人，那就叫圣人呐。百病皆生于气啊，学佛人是不教你们几个消气的方法。其实消气有很多种的方法。当你们在家里生气的时候，首先要离开火场，这个就叫回避。
当你的先生在家里砸东西在骂人的时候，你赶紧要到另外一个房间或者外面去走一走，这叫回避。另外一种消气的方法叫倾诉，经常找一些好朋友佛友跟他们倾诉一下自己的苦，然后你就会消气。还有一种叫运动法，经常自己到外面去走一走，还有那就是听佛法、做义工、念经、许愿、放生、学白话佛法。我看这个方法非常好啊。如果在家里还有很多人没学佛的人，他们可以学会换位思考，想通放下，想一想别人会怎么样的感受，你也会想得通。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放低自己的幸福底线，与人不一样，你就能活在菩萨的心中。因为每一个人把自己的幸福底线放得太高了，一不能达到就会发脾气、发怒，就会生气。如果你只是把自己的幸福底线放在我每一天能够平平安安，我吃得好，我睡得好，我不要生癌症，我不要跟别人闹，这样你很容易感受到这个世界给你带来的幸福生活呀。所以学佛的人要众善奉行，但是现在很多人小的时候我们长了很多的知识，但是人越长大我们长出了很多的心眼。其实心眼这个东西我们学佛人都要知道，你想多了那就叫小心眼，想少了那叫缺心眼，一直想呢叫死心眼儿，不想呢就没心眼了。人生烦恼不断，其实很多烦恼并没有你想象的那么严重。台长经常治疗普通病人精神上有问题，我经常幽默地跟他们说，你如果感觉你有忧郁症不要紧，那是因为你不全面了解情况然后才想不通的。你的拖延症是因为你太懒了，你才会去找各种理由拖延。你的强迫症是不该想的你拼命的去想。你的失眠症那是担心太多，或者是你太兴奋了，你根本晚上不困。你的自闭恐惧症是因为没钱、没工作，或者房屋贷款，可能欠钱太多。记住了，一切都会改变的，只要是心理的病，佛法讲无常，几年后的今天一定和你现在的境界那是不一样的。所以台长经常跟大家讲，其实一个人的心态决定你的命运，如果心态不好，说穿了就是你的心太小了。心态的态字把它拆开，上面一个大字，下面一个心字，就是让你的心要大一点呐。
你的心胸如果每一天大一点，你的心态怎么会不好呢？内心的幸福，日子才轻松，人一随缘，一生才能不冤呢。想得太多容易烦恼，在乎太多容易困扰，追求太多容易累倒啊。好好珍惜你身边的人，因为我们没有下辈子的相识。好好感恩别人对你的付出，因为瞬间可能就没有了，失去了。好好珍惜你生命的每一天，因为只有今生的修心和修为，才能获得你来世的善果和善报啊。有一个画家，他在家中有个午睡的习惯，天天逍遥自在，身心健康。有一天，他的代理告诉他，你的两幅画突然被卖掉了，卖了很高的价格。他只要一想到银行卡上一长串的数字，就令这位画家激动不已，无法平静一颗激动的心。随后由于这点名声，他越来越忙，出入沙龙，各种晚宴，非但午睡没有了，晚上经常失眠，身体越来越差。过去他坐画喝茶，活在淡泊的世界当中，也从不为失眠而发愁，他活在了天堂上。自从名利来了，他一脚踏入了地狱，整天担心和烦恼。画家慢慢地开始想念他以前的生活，他试着让自己在名利和淡泊之间要取得一个平衡点，于是他关门谢客，推掉大部分的宴会，尽量让自己生活恢复到从前的步调。虽然突然的冷落让他有点不习惯，但是渐渐的他又找回了内心的平淡。画家得到了名利，失去了平静的心，等到他舍去这些名利，他内心的宁静又在不知不觉当中回归到本源。得到与失去，那也是一种轮回呀。所以我们人活在世界上，不要因为一点点的失去而难过，也不要因为一时的得到而高兴，因为一个人活在世界上，一辈子吃不尽的亏，一辈子占不尽的便宜，在我们不经意之间，我们就完成了他们身份的转换。所以人的一生，甜酸苦辣都会尝遍。我们在贫穷的时候，我们渴望富有，却不知道当你拥有富有之后的生活，可能给你带来你更多烦恼和精神上的贫困呐。所以要学会把得失看得淡一点，得到了学会感恩，失去了学会随缘吧。我在做节目当中呢，经常有佛友呢打进电话啊，有一个佛友呢，他让台长看图腾，台长看出他乳腺增生，有结节，在靠近胳膊的地方。台长还指出，这个听众以前在感情上受过伤害，听众承认那是暗恋过别人，啊，台长明确看出，说他有两次
感情上的问题。他又请台长看另外一位男士，听说男生啊出生日月那前一秒钟啊马上要说出他的，台长就告诉他啊，他的劫会在今年七月份，他腿脚不好，缺维生素，缺钙。听证说前几年打通电话，台长也是这么说的。下面请大家听一下录音，谢谢大家。哎，师傅您好。你好，请师傅帮我看一个1989年的蛇女的乳腺有没有问题。啊，有点小问题，哎，有点增生啊。是的，有那个结节。是对啊，就是结节增生啊，一点点。现在就是左乳房上那个有一个大的结节。靠下面，靠下面。是的。现在你这个稍微有一点点跑到你的胳膊肘那个地方。啊，对，是的，我有的时候腋下感觉有点紧。啊，你在感情上被人家受伤过，哎呦，很厉害哦。以前暗恋过别人。啊，两次好像。对对对。对对。对不起，逃都逃不过的。好好念经啦，不要愚痴啊。好的，师傅，谢谢师傅。那个师傅还有一个1986年的虎，他明年是男的，33岁，有没有关节？有，要叫他当心啊，车祸。那个师傅大约是什么时候？七月份。七月份过生日。你看，我先比你讲的前面吧，我先讲七月份吧。你看，你马上七月份出来了吧？哦，谢谢师傅。师傅他这个腿也不是太好，不是太正常。对呀、啊，就是跟关节有问题呀、啊，不好啊。我跟你说了，他缺呀、啊，他维他命 A 和 C 他全部都缺的，还有缺钙、缺 D。A、D、钙。他就前几年也打通过电话，师傅确实也说他这个腿缺钙。看见了不啦？2013年的时候，大约是。谢谢师傅，感恩师傅。谢谢。有一个和尚，他很有名，开悟之后出家，经过一段时间成了这个大寺院的方丈。当年呢，洪水，母子失散，他的母亲一直在外面讨饭。有一次，他的母亲听说某某和尚向他儿子一打听这个和尚的小名，还真是他的孩子，他的母亲非常高兴的，哎呀，我现在的孩子有本事了，他不差我一口饭，我要求不高，我要让我孩子给我吃一口饭，不用在外面要饭就行了。所以他的母亲就走到了大寺院的门口，说要见你们寺院的方丈，我是他的母亲。方丈一听马上就出来，一看到母亲抱头痛哭，然后把她接了进去。他母亲说，孩子啊，你现在过得好了，但是母亲天天都在街头要饭，现在我老了，我要不动了，你也长大有本事了，你看你管的寺院这么多人，我要求不高，你就安排一个小房间给我吃一口饭，让我度过晚年，行吧？大和尚说，不行。他母亲苦苦哀求，和尚不是讲慈悲吗？大和尚说，因为你不学佛，你不念佛，所以你一定不能待在这里。他母亲说，那你到底怎么样才能让我留在这里呀？和尚说，我有个条件，妈妈，你要能接受我这个条件，我就留下你。他母亲说，啊，什么条件？你说吧，我现在老了，走也走不动了，天气又冷，我会冻死饿死在外面的。和尚说，那是你自己的事情。他母亲想了想，儿子这么坚决，没办法。好，孩子，那你讲讲条件吧。和尚说，到我这里的所有的米和面都是常住的，都是接受供养的，你不能白吃饭。妈妈，你每天念一句阿弥陀佛，
拿一粒大米粒儿，你能念多少出来，你就能吃多少。如果你今天念不出来，你就不能吃。他还派了一个小和尚在那里看着自己的母亲。这消息传开了，很多人就说，哎呀，这个方丈心太狠了，自己的母亲念一遍经要给他一颗米粒儿，一点慈悲心都没有，他对自己的母亲都这样，咱们不跟他学了，走吧。于是很多人就走了，但是方丈依然如旧，就是这样对他的母亲。小和尚在边上看着这位老太太念一句阿弥陀佛，就拿一粒这么小的米粒儿，也很辛苦。小和尚就说，老太太呀，和尚让我看着啊，他也不知道你念多少，哎，我偷着给你拿两把米啊，你休息休息吧，我给你抓两把。小和尚就偷偷地抓了两把，他哪里知道这位方丈是开天眼的。过一会儿，方丈把小和尚找来，跟他说，你今天害了我的母亲，给他抓了两把米，你没让他念佛，今天他不准吃饭，你被开除赶出庙门，小和尚还被挨了三香板。这下把他母亲吓得没捞着饭吃不说，还把小和尚赶了出去，名声更臭了。这个方丈寺院的香火越来越零落，一晃三年过去了。有一天，老太太开口了，叫你们的方丈过来，我有话跟他说。在旁边看着的小和尚一听，赶紧去找方丈。方丈去了之后，他的母亲盘腿在那里坐着，说，方丈，感恩你的慈悲，三年过去了，你终于度了我，阿弥陀佛已经来接我了，我该走了。然后一闭眼睛往生了。方丈冲着他妈妈涅槃的身体说，妈，我三年的苦心终于没有白费，这和尚就是这样把他自己亲爱的母亲给渡了。当时很多人都来找方丈忏悔，方丈，我们全部冤枉了你了，哪知道你这么慈悲，你用你的慈悲度了你的母亲啊，超度了你的母亲，让你母亲在极乐世界永远的快乐，但是在我们凡人看到的，那都是眼前给他点钱，给他点吃的，让他过得好一点，可将来可能就完了，生生世世的六道轮回得不到解脱呀。佛说欲望无边，凡事有度，一切适可而止。所以如果感觉你心中还有恨，有嫉妒，有烦恼，说明你心中还有病，因为这些嫉妒和烦恼会让你变得更加的痛苦。在我们修行人的心中，不管遇到多么大的烦恼，永远不要消沉，要放弃欲望和埋怨，但不要放弃希望，因为人的埋怨会让你失去你的智慧。记住了，成功总是留给那些积极心态和头脑清醒的人。人间有四大祸根，请大家记住：酒，那是穿肠的毒药；色，那是刮骨的钢刀；生气，那是下山的猛虎；钱，那是惹祸的根苗啊！
我们现代人生儿育女不懂教育，儿女都变成了讨债鬼，一辈子的辛苦把儿女养大，没有几个孝顺的。有一个笑话，说的是儿子和土匪有许多的相同点。第一，儿子和土匪他们都会把你积攒了大半辈子的钱洗劫一空。第二，他们都会威胁你，经常说信不信我让你断子绝孙。第三，强盗和儿子他们都是在缺钱的时候才想起你，然后给你打电话让你把钱给他打过去。当然儿子和土匪还是有区别的，那就是被土匪抢走的钱警察可以帮你追回来，而被儿子抢去的钱你报警了连警察都不会管你的。上梁不正下梁歪，现代人说很多的男人有四个鬼在身上，实际上不学佛你就可能会有这个四个鬼。早上起床就生气，那是一个小气鬼；晚上十点回家，那是酒鬼；半夜十二点钟回家，那是色鬼；凌晨四点钟回家，那是赌鬼。学会用佛法来改变自己的心态，看破放下，无欲自然心如水呀。其实我们每个人在人间追求的很多的房子啊、车子啊、名利啊，都是虚空的。一部高档的手机，70%的功能那是没有用的；一辆高档的汽车，70%的速度那是多余的；一座豪华的房子，70%的面积那是空观的；一大堆的社会活动，70%那是无聊和空虚的；一房间的衣服和用品，70%那是闲置不用的。一辈子你挣了再多的钱，再多的名和利，70%那是留给别人花的。我们做人不追求人间名利，一切随顺因缘，看破放下，修好自己的心，养好自己的德，珍惜健康最重要。有一位年轻的这个男子，他在风景区遇见一位漂亮有气质的女士，他就一直跟着这个女士的后面走了很长一段路。最后这位女士忍不住转身问他：喂，你为什么老跟着我啊？这个男士非常诚恳地对她表白说：啊，因为你是我所见过最美丽最有气质的女人，请你答应我当我的女朋友吧。女士回答说：哦，你现在只要回头看一下，你就能看到我妹妹，她长得比我漂亮，气质更多。那个男子听了马上转过身，但看到的只是那些随处可见的普通女子。这个男的马上质问这个女子：嗯，你为什么要骗我啊？是你在骗我呢。如果你真的喜欢我，你为什么还要回头去看呢？女士回答，接着转身快步离去。学佛人要懂得面对已经拥有的，我们很多人往往不会珍惜。
这不仅是对别人，对自己可能都会是一种伤害。所以生活就是这样，人生就是这样，心态不要变化不断。可能经常变心的人会让你前功尽弃，一无所获。记住了，身心健康要靠安静，静能生慧。告诉大家，静有八种，记住了，一个人心静得下来叫静心，能去浮躁，静思能去烦恼，静观能学经验，静养修身养性，静目能懂事理，静望能躲干扰，静处就是一个人独处安静的，能消杂念，静静的读能走正道。人还有八个为字，说话为诚实，守功德为正直，懂礼貌为涵养，常谦虚为智慧，爱众生为良知，常宽容为仁慈，多奉献为功德，高境界为菩萨。台长在节目当中有一个听众反馈，一位同修的母亲在7月15号发高烧，血压升到110到170，昏迷神志不清，病危通知书啊，而且医院里说让他们家属把母亲拉走啊。同修早上8点钟为母亲许愿念经小房子，一天内放生了500条鱼。母亲好了以后现身说法，并把自己吃素2年的功德全部转给了他的母亲。到了中午12点钟，母亲居然醒了，心脏功能血压功能一切正常，医生说那叫回光返照，但是经过几天之后各种检查，母亲一切正常，医生说简直不可思议，只用了10天，一个病危病人完全恢复了健康。请大家听一下录音，谢谢。师父，我给您读一个同修分享啊。7月15，同修母亲高烧持续不退，血压也从原来的100到160毫米汞柱升为110到170毫米汞柱，接着开始昏迷，神志不清。医院开了病危通知书，并让家人把同修母亲拉走。家里只有同修学佛念经，他坚信心灵法门一定能救他母亲。他在佛台前为母亲许愿念经，一天内放生500条鱼，完成一定数量的小房子。母亲好了以后一定现身说法，并把自己吃全素2年多的功德全部转给母亲。同修早上8点钟许愿完去上班，中午12点钟家里人打电话说母亲醒了，并且心脏功能血压功能检查一切正常，医生说是回光返照。经过2天后的各种检查，确定母亲已经一切正常，医生都觉得太不可思议了。只用了10天，从一个病危病人到完全正常，太感恩观世音菩萨慈悲。通过母亲这个事，家里人也开始相信菩萨念经了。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感恩师父。现在知道了吗？好好念经修心，心中有菩萨。嗯，那好，谢师父，我今天没有问题了，感恩师父。谢谢。我们在生活当中，没有任何一条通往成功的道路是宽阔平坦的，相反，他们往往充满着泥泞，人生也是如此。当你经历过痛苦，你才能醒悟，经历过坎坷，你才能精进。东渡日本的鉴真大师刚刚遁入空门的时候，寺里的住持让他做一个谁都不愿做的行脚僧，每天他都很勤奋地做着住持交给他的工作。2年了，他
他每天都这样，从来没有一次让住持对他的工作觉得不满。可是他一直想不明白，为什么这么多的和尚都做着很轻松的活，而让我一直做着寺里最苦最累的工作，而且让我一做就是两年时间。一直以来他都不能接受，他认为自己很委屈，觉得住持分配的一点都不公平。有一天日上三竿，鉴真和尚还没有起床，住持觉得纳闷，就到鉴真和尚的寝室里呢去巡视。当住持推开门的时候，只见床边放了一堆破破烂烂的草鞋。住持叫醒鉴真，哎，鉴真，今天你不出外化缘吗？床边堆的这些破草鞋那是用来做什么的？鉴真打了个哈欠说，哦，师父啊，这些是别人一年都穿不破的草鞋，如今啊，我剃度了仅仅一年多，却穿破了这么多鞋，我想把他们没有穿破的草鞋拿来自己继续穿，也可以为庙里节省一些鞋呀。主持听了之后笑了一笑，听得出鉴真也有些话外音，对鉴真说，啊，昨夜外面下了一场雨，你起来陪我到寺前走走吧。昨夜的一场雨使他们寺前的黄土坡变得泥泞不堪。突然住持拍了拍鉴真的肩膀说，你是要当一个只会撞钟的和尚，还是想成为能弘扬佛法普度众生的名僧呢？鉴真说，哦，那当然我想当一个弘扬佛法的名僧了。主持捻须一笑接着说，哦，你昨天有没有走这条路？哦，有啊。主持又问，那么你现在找得到你昨天的脚印吗？他说，昨天这里是平坦坚硬的道路，今天变得如此的泥泞，小僧如何能找到自己的脚印呢？住持接着又笑了笑说道，那我们今天就在这个路上走一走，你能找到你自己的脚印吗？当然能了。住持笑着没有说话，只是看着鉴真。鉴真和尚愣了一会儿，突然他明白了住持的教诲，他开悟了，记住了，只有在泥泞的路上才能留下自己的足迹，只有经过艰苦的跋涉，终有一天会留下你前进的脚步。我们学佛人用六波罗蜜智慧人生，不管在哪里，精进的足印都会生生地留在泥地里，印证我们的存在。我们不要只羡慕别人的成功，没有忍辱的修养，没有布施精进禅定，没有一个人会修成的。一分耕耘总有一分收获，泥泞的道路上布满着我们智慧的脚印。长城不是一天建成的，任何一个伟大的事业背后总有很多感动天地的故事，而故事当中的那些英雄伟人名人，却是在不为人知的岁月里用了他们太多的宝贵时间，又用了多少辛苦的汗水。记住了，我们学佛人想一世修成靠愿力，攀登四圣靠实力，实力就是忏悔，实力就是学佛的人永不退转。
有位佛友问我，师父，有一位同事心态不好，几乎天天在找我麻烦，啊，我从不回应，啊，卢台长，你觉得我这样做对不对？台长告诉他说，如果一个人，别人天天在骂你的话，说明他的生活当中不能没有你，而你不去搭理他，证明你的生活当中可以没有他。学佛人境转而心不转，外面的五欲六尘不能动摇我们的精进学佛之心，这就是如如不动。但是也有很多人在渡人当中总是说，哎呀，很多人不开悟啊，哎呀，他们搞不懂啊，我也不知道他在想什么。台长讲一个毕加索的小问题，有人曾经问过毕加索，啊，大师，你的画我怎么看不懂啊？毕加索说，啊，你听过鸟叫吗？嗯，听过。好听吗？嗯，好听。你听得懂吗？我们学佛人对很多人的个性和他们的品德我们看不懂，如果我们不能理解别人，不能懂别人的心，你在家庭也会失去你的伴侣，你在家庭也会失去你的孩子，你在社会上是失去别人对你的尊重。所以要学会懂别人的心，我们不能不懂别人的心去救别人。如果不了解别人，你怎么能够让别人来了解你？其实要想出烦恼，就要多多的理解别人。台长告诉你们，理解万岁。接下来台长有一个很小的一个事例给大家讲，这个事例呢，我要跟你们先讲在前面，你们一定要动脑筋听的，因为你们如果动了脑筋听，脑筋急转弯转得过来的话，你们会哈哈大笑，笑得前仰后合。如果脑筋转不过弯来的人呢，可能笑都笑不出来。仔细听好了，多生点智慧了，啊！有一个人现在在念心经，来不及了。我们人生有时候就像坐过山车，一波未平，一波又起，所以信念，自己的信念一定要坚强。在现代社会有一个真实的故事，代表很多人的思维的混乱。有一个40多岁的老张，在路上遇到一个搭顺风车的美女，啊，现在很多，哎呀，载我一段吧，啊。那么老张呢，把车停下来，这个美女呢就上车了。突然开开呢，这个美女呢突然之间呢晕倒了。在车上，这个时候呢，老张呢不知所措，不得不把他送到医院。老张已经感受到压力的存在。到了医院，医生经过检查出来说，啊，这位女士已经怀孕了，恭喜你啊，你要成爸爸了。那个老张，嗯，医生，这孩子不是我的。哎，可这女士说孩子是你的呀，不是我的，讲也讲不清楚了。这时候老张开始焦虑不安了，他不得不求做 DNA， 要做一个测试，证明自己的清白。测试结束之后，医生说，啊，张先生，您是不孕不育症的患者，而且是天生的，你是不会生孩子的，啊，你是清白的。但是老张听后忧虑重重，在回家的路上，他不断想着家里自己的3个孩子。突然，他
他心里感到心力憔悴啊。回到家里，老婆一开门，高兴地迎上去：“哎呀，你回来了，我又有了。”这时候老张觉得生不如死啊。很快，不管老婆怎么解释，他和老婆离婚了。耿直的老张净身出户，就是什么都不要，他离开了。突然间，老张还感觉自己浑身一轻。有一天，老张碰到了在医院的好朋友老刘。这个老刘把他叫到一边说：“哎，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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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怎么样啊？上次那个女的啊，我一看她想讹诈你，那天哪，正好我值班，我还不了解你吗？我偷偷帮你处理了，说你呀是不育患者，哈哈，请我吃饭吧。”老张想到自己的老婆和三个孩子，他大脑轰的一下，这次他自己进医院了，他觉得自己被压得喘不过气来了。这个笑话告诉大家，我们人间的善变之心啊，来自于你的情绪的控制，情绪有时候像心魔一样。所以佛法讲无常的人生啊，你能够控制好情绪，你才能控制好你的人生啊。生活不是一帆风顺的，每个人都会有情绪，人的一生需要拥有多种素质，其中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学会情绪稳定。告诉你们，情绪像水一样，但是稳定的情绪像涓涓细流，滋养万物；不稳定的情绪如咆哮的大海。所以台长告诉你们，当你们每一天敬水给菩萨的时候，就是代表你们的心啊，干净如水，心如明镜，平稳的水，就是我们对菩萨的一片心啊。台长告诉你们，一个人要是没有智慧，经常会咆哮，经常会失落，他的这个灵魂可能很快就会杀死你，远比细菌来得快。一种怀疑别人的情绪将会伤害你自己的心。所以在人生的道路上，我们遇到最大的敌人不是你有没有能力，也不是这个世界有没有条件，而是看看你能不能控制好你自己的情绪啊。台长告诉大家，很多人自己情绪不好，一点不知道，就会产生很多负能量。其实我总结了一下，有七种负能量。也就是说，第一，明明想好好的跟自己太太讲话，但是呢，讲讲控制不好情绪，就开始破口大骂。明明遇到重大事件的时候，开始情绪不好了，翻来覆去睡不着，失眠。失恋的时候控制不住自己，然后去闹事，无法正的去处理好感情问题，最后啊犯罪。因为太焦虑紧张，情绪控制不好，错过了很多机会。和别人意见不合的时候喜欢争执不休，主观意识太强，做了错误的判断。明明能够冷静妥善处理的问题，因为情绪失措，然后错失了最好的表现的机会。就像很多人想在很多人面前想说得很好，但是呢，因为看见别人的眼神或者别人对他怎么样，然后他讲了一大堆不切实际的话。明明过得很不开心，压力很大，却要
佯装自己很坚强很独立，这也是一种负能量的情绪，所以我们不要把情绪隐藏，因为没有正确的去处理好你自己的情绪，会让情绪在你心中受到伤害。菩萨让我们要看破一切，一切不可得，执着不可得，不但会伤害你自己，所以我们学佛人要定得下来，一切都会过去，任何烦恼要想得开，你再大的麻烦和困难，可能明年的这个时候就不是困难和麻烦了。50年之后我们在哪里？我们可能很多人都在天上了，想一想，我们还要为这些人间的小事去烦恼去忧郁吗？控制好你自己的情绪，好好学佛念经，你就能做你生活和生命当中的主人。这个最后给大家讲两个笑话，台长每一次法会之后总会跟大家讲两个笑话，如果这两个笑话大家觉得很好笑，那么我就很开心，可能会加一个，但是也可能呢我就不加了啊，要根据你们的表现来的。好，有一个老婆，她问她老公说了，哎，老公，失败是成功之母，那么什么是成功之父呢？丈夫斜了她一眼说，啊，每当我们去买东西啊，每当我花钱帮你清空购物车里边东西的时候啊，就叫成功之父。成功支付听得懂不啦？成功的支付宝，支付了，支付东西了。老婆呢悠悠地看着他说，你不愿意？求生欲很强的丈夫马上陪笑地说，啊，怎么可能呢，老婆花老公的钱，自古流传的，你看这丈夫二个字倒过来就叫付账啊。好，再来一个。现代年轻人谈恋爱都非常现实，你条件好我就跟你谈，你条件不好我就不跟你谈。说有一个女的啊，有的女的就问这个男的，跟他说，哎，你有三套房吗？嗯，没有。你有奔驰宝马吗？嗯，没有。你有7位数的存款吗？没有。哎，那你有啥呀？我还没讲出来了，那女的转身就走了。突然男的就急得跟她说，嗯，我管理了几百人，其中有很多律师、教授、企业家，还有很多帅哥美女呢。女子突然之间回头抱住那个男的腰，满脸崇拜地说，死鬼啊，你不早说呀，这就够了，你是什么公司的老总啊？那个男的说，我是群主。好，这个呢，这个笑话呢也跟刚才前面那个笑话一样，哎，要仔细听的啊，是最后幽默笑出来的啊，啊，笑不出来的人说明啊有问题啊，啊，有两口子结婚30年，说他们从来没吵过架。记者呢就采访了他的丈夫，记者问，哎呀，听说你们30年从来没吵过架，你们是怎么做到的？请你跟我们啊这个听众讲一讲。丈夫说，结婚的那一天，我们家的狗对我的老婆对她吼了一下，
他平静地说，这是第一次。过两天，我的媳妇倒水从狗旁边经过，狗又对他吼，平静地说，这是第二次。过了没几天，媳妇坐在狗旁边劈柴，狗又对他哦哦哦地叫了，媳妇回手一斧头把狗头都砍掉了。丈夫看他把狗都砍死了，就对他吼着，你神经病啊。媳妇平静地看他自己的丈夫，这是第一次。从此以后，他们俩就过上了幸福的日子。你生气，那是因为你还不够大度；你郁闷，说明你没有智慧；你焦虑，说明你不够从容和豁达；你天天在悲伤，说明你还不够坚强；你每一天惆怅，因为你看不到未来的阳光；你嫉妒别人，因为你自己还不够优秀。所以每一个烦恼的根源都是种植在自己的心上。让我们用佛法的智慧来消除人间的烦恼，想通想明白，好好的念经学佛，相信观世音菩萨一定会保佑我们的，相信我们的明天会更好。谢谢大家。好，那个给大家的开示呢就到这里啊。那个有一个佛友呢讲一讲他的体会，台长呢现在很热，浑身都湿透了，所以我下去换件衣服马上上来给大家看图腾。很多人很希望台长看图腾，给大家当场啊看图腾，让大家相信这个世界要好好的学佛，好好的修心。我们看不见的东西很多都会保护我们，但是也有很多看不见的东西会伤害我们。用我们智慧的头脑，用我们智慧的眼睛来观察自己的身心，让我们身心健康，永不烦恼，超出六道。谢谢大家。让我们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感恩卢金红台长为我们带来的精彩开示。